我拿那件就是天下秋冬的秋。不会的，都用最好的颜色。我拿那件就是春夏秋冬的秋。我放上。再来就吊着，它就会就是。推着就叫来拿来让唱老师在这。不是来换张的。退色的时候表示要再买一张。今天晚上请请你偷的。花十二月份。那个会弦歌。明年再看看有没有什么比较奇怪的好玩的东西。这个缘分缘分啊。你要的时候不见得是有。对啊，他也是刚好人家有人给我能画看看。啊，想不到他那个纸的质感呢还不错。这个啊，就是我们画三树的哈。好，哎，这样。那它的叶子啊，我们水分要多一点。好，啊，我们先先调中间色调的淡墨，然后笔尖啊沾最浓的，啊，这样刷下来。然后尽量能够有刷出这个笔触出来。干的时候呢，就是动作慢一点。这双大哥的熊南航，这是啥物？这干啥嘛？南洋山啊！对哦。哈哈哈！这南洋山还踩着白羊南洋山。这南洋山才会长成这样。它的叶子才会那么长。你若看无，去迄个吼，迄个中清路吧，要去高速公路吼，左手边这边要上去，左手边这里，迄个三角公园啊，中清路啊，哎，中清路呢，那边就有好几棵啊，就是这样啊。我答案嘛，跟你同款啊。啊。南洋山。我尾巴这边稍微翘起来。我全部垂下去就快死了。是吗？尾巴形长了。然后中间要穿插几根这个刺的这个。先把主题画出来。底部的石头。这个叫虎鼻村。然后这边搭配的是那个堤麻村，然后在山头这边都会点几点台点。这个路呢，
要画的平一点，走进去这样。后面这一块我们要交代一下，穿插一些比较淡的石头。偶尔你也可以这样做，就是让它晕开来。好，然后这边的空隙呢，我们再插几颗比较淡的杉树出来。下要让它刷下来这样，然后点一些这个枝胶就好了。好，笔触上呢可以更开放开一点。然后注意起伏啊，我都比较不喜欢这个尖尖刺刺在这边，所以我都会去顶几点把它遮一下啦，因为看久了真的是会觉得有点讨厌，所以我就会把它点掉。然后在中间这边呢，我先量一下我们河面要留多少啊，大家不要过半。这边要做一点烟雾，我们把凉亭盖在这边。因为特别多鸟，好，然后再穿插几棵杉树。最小颗的就是点几点意思意思就好。
中原景。中原景比较前面的山哈，点的方式也是这样，山头拍一拍。因为我们拿墨的方式哈，就是前面拿浓的，后面拿淡的，所以这样拍下来，它就有两个颜色，然后再拉下来。然后前面被墨用掉了，后面当然会出现淡的，所以你再拍在上面，它就有另外一层后退的感觉哈，然后越来越淡，直到墨用完之后呢，我们再重新拿水调整一下，哦，再拿淡墨，再拿一点浓墨，哦，啊，因为我们不是画近景，所以这个浓墨呢。都会再抖动一下，好，不要让它太浓，然后再继续补浓的地方。好，这里有一条小瀑布，有瀑布，很麻烦的，你不开瀑布，啊，山水不就这样的？有山有水啊，嗯，只是放的位置不一样，感觉就不一样。好，瀑布的另外一边也是山头啊，拍一拍。然后注意这个的起伏。所以哦，这个瀑布呢，尽量不要跟它对得太准，稍微错开一下。对错？对，麦克这个拄啊，这正中安尼啦吼。不小心对大就重来了。重来。树砍掉就好啦。啊，不然就是取消瀑布，把瀑布取消。把瀑布涂成山啦。对啊。转弯了。哎，以前的水都喊那个重划。啊，竖完了。有啊，竖完这不多快呢。竖完这期没有报。哦，那这期没报。他说他出去玩了。对，我说他出去玩。好，山头呢，你要种一些远的杉树。远的杉树呢，就是先把这个啊立几根，然后呢拉几条线，拿一点晒哈。然后呢，有疏有密。线条不要太细哦，就算它是远景，它最初也可以这样子这么粗哈，因为它。一画下来，不是代表一颗，是可能好几颗。哦，高低落差做出来，然后歪歪斜斜的也可以稍微长一下，也全部都直的，然后就突然冒出一个很斜的这样，好，这样它就比较好看。变成山在延续。好，边边角角我们就会更大胆的去把它放掉。
村法有很多，到最后阶段呢，就是你要变化去运用哈。远景不一定只有淡的，一开始也会有一些比较浓一点点的哈。这样子的景色好像只有在很奇怪的地方才出现，因为很少在后面还有这个奇形怪状的时候。可能张家界一点在我。嗯，岩石类的是。它就是你望过去就是一层又一层的怪石这样子。它是一柱一柱的。它是一柱一柱的。对。看现场。阿凡达。你看现场的话，真的很漂亮。但那里的阿凡达餐厅很难吃。他真的弄一个阿凡达餐厅。因为他没有龙肉啊。现在走那边就很轻松。前面这个是石头，后面那个是山呀。这个都是山，因为远景我就会把它放很淡，然后到时候我们烟雾窜过去之后呢，就会好像有点朦胧感。这是山瀑吧？对，这个山瀑。对对对。上面还有一些那个。对。好啊。来 ，OK， 然后就这样水的。确实在尾料。找一路呗。这是上礼拜讲这个了哈。对，刚刚讲完，不好意思。符画的有点久了，我怕他手酸。你去了？哦，对，不会的，不会的。我为什么会懂？那个说大哥，忘记带那个。那你家那个上午来的？好，宣传部说有没有？不好意思，一直叫你画。一直叫他画而已，我叫他画这幅。这个球很贵。对。而且它的定价。水都是画平了就好了。对。对啊，因为它的是一个糖。嗯。就像有的人一买几十桶，他会久了，要变成这样，就会。放轻一点，让它有一点。突破了没？对，有点曲线的感觉。错了，这张。这种画的好，表情应该是不错。那你要把它串进来。